是你的好伙伴。我们今天的运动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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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重要，很多人留言大腿内侧那两块肥肥的小肉总是减不掉，怎么办？不用害怕，今天跟着我直接做两分钟，你就会感觉到大腿内侧在燃烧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这个频道的朋友，记得按赞、留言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因为我们会在这个频道分享非常多的 Kimi Bar 美型小运动，从每天两分钟开始，是的，每天只要两分钟，就让你感觉到全身变紧、变大薄的魅力。今天这个动作，不是我在说非常的简单，是这样说吗？我觉得我台语哪有改好，不要紧。今天的运动呢，站着夹，不要动，两分钟，你的大腿内侧就会流汗、跟燃烧、跟尖叫，而且你就会感受到穿裤子，大腿内侧再也不会互相碰到彼此的感觉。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就是两只腿之间的距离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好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。首先拿起你的美型棒，那很多人都会想知道为什么 KK 要设计美型棒呢？因为啊，我们在做动作的时候总是会有很多的盲点跟误区嘛。那如果有一个辅助工具帮你把位置跟角度都划分好了，你就不会有这个烦恼啦。毕竟我们不是每一个人每一天都可以把老师 KK 我带回家。好，现在呢，一开始的时候啊，请你确认 logo 朝上，两只脚外八，轻轻的夹住美型棒两侧的凹槽，然后呢，接着把它拿起来，轻轻的夹在你的小腿肚。那注意，小腿肚在膝盖后缘这个高度都是 OK 的哦。你只要确认两边都要等高就可以了。接下来，拿起你的脖夹，轻轻的两只手抓住它，就这样。脖夹跟你的大胯要平放在一起，就这样，然后眼睛就看着地板，就这样停住，真的不要怀疑，就停住。接下来就跟着我一起开始吧。准备好了，开始，一二三四五六七七四，加油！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第四组喽。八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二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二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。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最后一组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结束。你是不是感觉到现在大腿内侧在尖叫？这一组动作呢，做的时候你都不用想太多，就是夹着棒，夹着美型棒，不要让它掉下来。然后动作的全程呢，都记得跟着鼠标音乐一起呼吸，只要记得呼吸，对，呼吸，你
你会发现做完这个动作，心跳会有点飙起来，大腿内侧有一种被燃烧跟撕扯的尖叫的感觉，那就对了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留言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那你的留言还有你的体感分享，就是我拍更多影片的动力。记住喽，减肥要办 ，Kimi Bang 是你的好伙伴。拜拜。